斜窗身刀塔机 TCK46A， 然后呢，它是配的8公位的4伏液压刀塔，然后呢，8寸的液压卡盘啊，带液压尾座。液压尾座哈，它使用的是什么？手动移动啊，液压移动套筒啊，就是说这个尾座哈，它是不能打孔的。那么打孔哈，现在都要靠咱的这个刀塔去打孔。那么这种尾座哈，它是打不了孔的。那么你液压伸出来只能顶紧啊，不能去打孔啊。然后呢，这款机床呢，刚性哈，包括各个方面都做得非常的好，而且全套不锈钢的内防护啊，全套不锈钢的内防护啊。后边哈使用的这种风琴啊。然后呢，这种哈不会出现漏水啊，包括就是漏水啊、漏油啊这种事情哈是不会出现的啊。然后呢，在国内哈，包括出口哈都卖得特别的好啊。这款也是一整体床身的啊，精度啊，包括各个方面都很好啊。然后呢，咱刀塔配哈都是配到正负5丝以内啊，刀塔的中心高啊。